各位，你哋好，欢迎大家嚟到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我叫阿凡，系你哋嘅电脑播讲员。今日我哋会承接上一集嘅内容，继续为大家介绍任姐任剑辉女士嘅生平。任剑辉与其他艺人合作的电影包括有一《神秘之夜》1937年，《小遥仙》《月儿》《上海妹》《紫侯七》《任剑辉》《伊秋水》《朱鼎鹤》《李发》《何少雄》《何少山》合演。二《情困舞官安》1951年，任剑辉、秦小妮、王千岁、欧阳剑合演。三《新娘山伯与祝英台》1951年，任剑辉、王超武、梁无相、伊秋水合演。四《女少爷》1952年，任剑辉、张英、周昆凌、吴丹凤合演。五《古灵精怪》1952年，任剑辉、张英、周昆凌、李海泉合演。六《粉碎黄金梦》1952年，吴楚凡、容小义、任剑辉、紫罗莲合演。七《相逢尽是未婚人》1953年，新马师曾、周昆凌、梁醒波、任剑辉合演。八《新女儿香》1953年，陈锦棠、任剑辉、伊秋水、魏明珠合演。九《我为情》1953年，任剑辉、罗剑郎、梁醒波、莫允霞合演。十《有女万事足》1955年，任剑辉、白露明、胡枫、李海泉合演。十一《女大女世界》1955年，任剑辉、江一凡、白露明、南红合演。十二《女黑侠》1955年，任剑辉、江一凡、白露明、朱丹合演。十三《黄飞鸿古子旧情争》1956年，关德兴、任剑辉、郑碧影、石坚合演。十四《花艳状元红》1958年，任剑辉、梅尔、梁醒波、谭兰卿合演。十五《春风带得燕归来》1958年，任剑辉、罗剑郎、白露明、靓次伯合演。十六《三月杜鹃云》1959年，任剑辉、文兰、陈锦棠、李海泉合演。十七《换巢鸾凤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屈凤鸣、梁醒波、陈锦棠合演。十八《万女卖相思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文兰、梁醒波、林家星、凤凰女合演。十九《半壁江山一美人》1964年，任剑辉、南红、李凤星、任冰儿合演。二十《十二栏杆十二钗》1964年，任剑辉、南红、梁醒波合演。二十一《花开富贵锦城春》1964年，任剑辉、于素秋、靓次伯、任冰儿合演。各位，关于任姐任剑辉的生平同埋佢唱过的曲目、拍过的电影同故事，我哋今集就讲到呢度。喺下一集我哋会继续讲述任姐的生平，希望大家继续收看，唔好错过。同时请大家记得订阅我哋呢个阿 N 与阿 Lam 频道，以作为对我哋嘅支持同鼓励。同时请记得按埋订阅旁边个啷啷，咁我哋每次出片 YouTube 都会自动即时通知你哋。好，拜拜，我哋下一条片见。